家用空调主要分为定频空调和变频空调，相比定频空调，变频空调价格却贵上不少。到底变频空调有什么作用？跟普通的定频空调又有什么区别呢？当我们给空调设定一个温度，普通的定频空调会往低于这个温度吹冷风，直到低于这个温度以下就会暂停工作。等到室内温度逐渐回升到设定温度时，空调会重新启动，继续吹冷风，降至设定温度以下，循环反复。而变频空调是选用了变频专用压缩机，启动时会立即以高功率进行运转，降至设定温度。在不停机运转的情况下，根据室内温度实时调节压缩机的频率，吹出风的温度，保证室内温度的稳定。因此，定频空调容易造成温度忽冷忽热，并且在不断启停时会消耗极大的电能，而变频空调可以保持室内温度舒适，保持一定功率的运转工作，反而比频繁启停的定频空调要更加节能。但变频空调就一定会比定频空调省电吗？这就要考虑到使用场景和情景。比如在炎热的地方，而且需要长时间甚至一整天持续使用空调制冷，那么变频空调相对比定频空调要省电。但考虑国内大多数的家庭并不会24小时开机，所以变频空调省电的优势也不一定能得到体现。再加上变频空调长时间的运作，使得其故障率更高，维修成本更大。如此看来，变频空调相对于定频空调来说，技术更先进，控温的精确度更高，而且更节能。但由于变频空调的控制系统和变频系统较为复杂，对元器件的要求较高，加上长期以来商家更加突出变频空调省电的卖点，现阶段变频空调在售价方面往往比定频空调贵上不少。但可以预知的是，随着变频空调的技术不断突破，变频空调会变得越来越普及。